台东消防局兰屿分队要设在红头部落，日前在协调会上，居民举手表达反对意见。消防分队成立两年多，但场地一直借用报废的乡公所旧厅舍。今年六月，消防队在红头部落新建消防分队，造成当地居民不满，认为消防局事先没有征询村民同意，加上新的厅舍位置靠近祖林地，要求停工。我们现在强烈的诉求就是，你土地的取得合不合法？有没有经过土审会？是不是我们本村的土审会有同意？哦，但是这些过程几乎你们都忽略，哦，所以我希望这个消防局也好，乡公所也好，再来我们一起努力，哦，再来给村庄开一次协调会议。这个土地是属于族人的。你当年没有经过我们同意，我们会坚决的反对。消防局长表示，兰屿消防分队新厅舍的土地取得是依法申请核准，目前旧厅舍土地及建物不仅是承租，且建筑体都已经超过30年以上，不符合现代消防法令规范。由于工程进入发包施作阶段，若要重新选址，不但面临必须重新办理用地取得，还要支付违约金。这一次呢，乡公所提供的这一块分队的用地呢，是经过土审会的同意。那么我们大概也没有想到说，厂商施工的这个期间呢，会遇到我们兰屿乡亲红头乡亲的这个异议啦，这个工程已经发包了。那如果说我们换地点的话呢，这中间会有很大的损失啊，因为我们势必要跟承包商解约，我们势必要跟建筑师解约。然后再重新遴选建筑师，再重新规划设计，再重新办理发包。由于当地居民抗议，厅舍新建已经停工两个月，消防局表示已经向当地居民说明，会配合村民意见进行改善方案，并且希望乡公所及民意代表能够再择期协助跟兰屿红头部落族人针对消防用地再进行沟通协调。记者三连讯达胜台东兰屿采访报道。